谁听过分手的歌，许下过。我的爱，我的妻子，死神带走了你的气息，却没有带走你的美丽。你的脸颊，你的嘴唇，还是那样的红热。死神的苍白，并没有侵袭你。朱莉，你为什么还是这样的美丽？难道虚无的死神也爱上了你？想让你做他的情妇？这里，就在这里，我要在这里安息，长眠在这里。我要把这不公平的命运全盘搅乱。再看最后一眼，最后一次拥抱，最初，这个呼吸的美魂，就让我们跟死神签订一个永恒的契约吧。谁听过分手的歌，许下过的承诺，懂得迁就我，人潮再多疑，携手过太多，谁想的故事结果，却走散了你我，曾经倾注着爱。来吧！枯萎的向导，绝望的领航人，为了我最亲爱的，我要把它干掉。将蜡烛吹呀吹，烛光也流了泪，却羡慕你我。看到了吗？这就是真情的魅力。谁看得到的结果，却回不到承诺，也许就这样爱过。
音响部门啊，你们不要再出问题了啊。好啊，那个音副导你过来。啊，你去告诉那个舞台监督啊，咱们还是老规矩，开场前5分钟打第一遍铃，好吧？好嘞。啊，好，抓紧时间，我们就开始了。妮妮，你来了呀？哎，妮妮，对了，你的演出要请我们去看呀。我也去。对啊，你的演出我特别想多要一张票，因为我的侄子啊特别想看你的演出呢。我也要这几张票。一定要给我，我也要。没问题。明天的时候叫车恒给你们送过来。好，真的好了，谢谢你哦。那个罗密欧来了，你知道吗？还陪老爷子下棋了呢，一点明星架子都没有，特别的亲切。对啊，你快去吧。对，我们走了啊，我们走了，记得拿票给我们哦，谢谢。爸，王叔，看看谁来了。好了，我们进屋吃水果。走了啊。妮妮啊，不是要到北京去找刘一鸣吗？哎呦，那就快去啊，别耽搁了，快去啊！你别介意，我爸说完一会儿就忘了。爸，我给你去削个苹果去。王叔的病情越来越严重了。妮儿，我今晚还要彩排，走了吧。啊，明天拿出你最好的状态，好好演。你也要加油。哎，你们说不是崇洋媚外啊，那个国外的空气它就是比咱这国内的好，是吧？不看不知道啊。累吗？不累。哎，老大，在哪儿啊？故居。来我们家吃饭。过来。你过来吃点东西啊。谢谢老大。我还是想一个人待会儿吧。
你到底怎么想的？尽人事，知天命吧。怎么才算是尽人事？其实我早就知道会有这么一天。出去都1个多月了，还能怎样？算了，你小子今天晚上别忘了过来看演出。说好了。哎，赶紧过来吃饭，晚上不还有演出吗？冰冰，你在哪儿？回信。你告诉我你还平安。冰冰，无论你做什么选择，告诉我一声好吗？你看这多好啊！你现在都已经是这栋房子的女主人了，每天早上一起床，歘，把窗帘一打开，就能看到蔚蓝的大海，多美呀！只要你愿意，你还可以随时去香港、去北京、去上海，我们购物。你别怪妈啰嗦啊，妈再说一句，女孩子这一生啊，可选择的机会不多。你既然已经决定了，那就好好对人家小江。其实你现在这样挺好啊，从海州剧院出来了，那也等于成全了梦妮了。你看看那满大街的海报。妈，别提了，我现在想着这件事还觉得后悔。有什么好后悔的？那些都没用，真的。你说的那个男的真的是她以前的男朋友？哎呦，做人哪能这样啊？这边自己已经名花有主了，那边还跟以前的男朋友不清不楚的交往着。